大家好，大家看一下我这盆夜季花，前段时间呢给它进行一个修剪，因为花败了，也进入了冬天，我呢给它横剪，基本上呢把上端的枝桠全部的修剪掉。现在呢这段时间慢慢的回升了温度，萌发了非常多的新芽，大家看一下这个叶子非常漂亮。所以说呢，家里的夜季花如果开败花了，我们呢要想它分枝多长得旺盛，来年开花多，必须给它进行一个修剪。修剪之后最关键的一个步骤呢，就是给它用冬肥，用发酵腐熟好的羊粪，羊粪比较温和，含有丰富的氮磷钾元素，埋在花盆里能满足它生长和开花所需要的养分。后期呢冒出的芽大家看到了，非常多非常壮。好了，喜欢夜季花的花友们，我们呢一定要记住，花谢之后给它修剪，目的就是为了让它更好的萌发新芽。好了，再见。